是小龙虾啊，要吗？来，一只十块。有点穷，然后灯还装不起，超亮，现在超亮了。丢丢妹插旗台中，平淡日赚千万，穷到装不起灯，现在超亮了。大明星卖牛肉，大家好，我是李明山，我回来啦。老店就老大，来不了。直播天后李明山离婚后宣布正式复出，十五号会在台中北屯区的新公司开幕，喊话一个月要赚3亿内。哇塞，还那么远。等一下，我们活动会开始，龙虾十元的活动，不是小龙虾啊，要吗？来，一只十块，因为毕竟半年没有卖冷冻食品，对，然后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忘记我啊，就是会怕说直播没有人，因为没有人炒就没有钱炒。营业额，我觉得顺其自然哎，可是我还是有自己的期望值啊，希望可以破千万，人数破50,000人，就是捐100万给社福机构。我昨天整个半夜都没睡哎，我大概11点就上床了，然后翻到早上7:30啊，不行，就是睡不着，就起来了，咖啡喝了3-4杯。就来公司了。丢丢妹新公司砸了8位数，占地300平，员工将会从100人补齐到150人，人事开销则为500万。就重新筹备开课的时候，我遇到什么困难？因为我原本想说北部的地不好找，原本想说台中应该地比较大，比较好找，结果不如预期。对，原本是在太平，可是就是定金给了，钱也给了，房租也给了，就是全部都觉得要进去装潢了，结果房东突然说不租了，就说。行业就是怕会人潮很多，有可能会影响到别人这样子。我们这边邻居把他打过刀，我说再大声一点，再大声一点没关系，太大声了。邻居很重要。那你们估计应该会怎么样？我觉得差不多哎。那要10万买一个月？不止，没有那么高，30,000。你们现在猜是不是？主要是场地的问题，然后精神压力很大。还有就是我的粉丝专业有消失3次，有一些酸民不喜欢我的风格吧，就是被那种国外假账号恶意检举这样。第一次不见很紧张，第二次又不见又更焦虑，第三次不就啊死定了。然后也是就是拜托朋友啊，就是帮忙啊，救了3次才救回来。基本上没有哎。那时候有觉得可能是前任在工作，我是觉得他不至于那么坏啦。上次你说什么？有点穷，然后灯还装不起，太有钱了，现在超亮了。所以其实资金这方面是没有问题，资金基本上 OK 啦，就希望大家继续让我骗钱，谢谢你们。